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。今天我们要来聊聊一个让人紧张的话题：日本的地震风险。今年是311大地震14周年，但日本的地震威胁并没有减少。最近，日本研究团队发现，北海道沿岸的千岛海沟可能正酝酿着一场规模9级的超级地震，甚至可能引发高达20米的海啸。这对日本和邻近地区会造成什么影响？我们又该如何防范？让我们一起来深入探讨。根据日本放送协会 NHK 的报道，日本东北大学、北海道大学及日本海洋研究开发机构 JAMSTEC 的研究团队发现，北海道千岛海沟的海洋板块与陆地板块正紧密相连，并持续累积能量。这些能量的累积可能已经达到引发规模9级地震的程度。千岛海沟上一次大地震发生在17世纪，距今约400年。研究团队从2019年开始，在海底设置 GPS 观测站，发现海洋板块每年向陆地移动约8公分，显示地震应力正在不断累积。这里发生 8.8 级以上地震的几率高达 7% 到 40%。为什么千岛海沟这么危险呢？因为这里是太平洋板块与北美板块的交界处，板块之间的挤压和摩擦会不断累积能量，一旦释放就会引发超级地震。这种地震不仅威力惊人，还可能引发巨大的海啸，对沿海地区造成毁灭性打击。如果千岛海沟真的发生 9.3 级大地震，最坏的情况会是什么呢？根据日本政府的预测，北海道东部可能面临高达20米的巨浪。这样的超级海啸不仅会造成严重破坏，还可能导致10万人死亡。不仅如此，日本海沟若发生 9.1 级地震，东北和北海道部分地区也可能遭遇超过10米的海啸，预计死亡人数将达 19.9 万人。为了应对这样的灾难，日本政府已经制定了北海道3路冲余震注意资讯，一旦发出警报，相关地区就要立即采取防灾措施。你可能会问，为什么海啸会这么可怕？其实，海啸的速度非常快，可以达到每小时800公里，相当于飞机的速度。当它接近海岸时，海浪会迅速升高，形成巨大的水墙，摧毁一切挡在它面前的东西。所以，住在沿海地区的朋友一定要提高警惕，随时做好避难准备。除了千岛海沟，日本南海海槽的地震风险也让人担忧。南海海槽位于日本南面海域，是菲律宾海板块与欧亚板块的交界处。这里每隔100到200年就会发生一次8级以上的大地震，最近一次是1946年的昭和南海地震。根据日本地震调查委员会的最新评估，未来30年内，南海海槽发生8到9级地震的几率已经上升到 75% 到 82%。这样的超级地震不仅会对日本造成毁灭性影响，还可能引发超过10米的海啸，甚至对千里之外的香港构成威胁。香港天文台的研究指出，南海海槽地震产生的能量波可能跨越东海，影响香港沿岸。虽然香港受到海啸直接冲击的几率较低，但仍需提高警惕，做好防灾准备。专家分析，海啸波的振幅会受到4大因素影响：地震规模、震源深度、海底地形以及海岸线形状。这些因素都会决定海啸对香港的影响程度。回顾历史，日本是一个地震频发的国家。2011年的311大地震规模达到 9.0 级，引发了超过40米的海啸，造成超过 1.8 万人死亡，并引发了福岛核灾。这场灾难让全世界都意识到地震与海啸的威胁是多么可怕。为了避免悲剧重演，日本政府和民间都在积极进行防灾准备，例如建立完善的地震预警系统，定期进行防灾演练，加强建筑物的抗震能力等。而作为普通民众，我们也应该学习基本的避难知识，例如地震时要躲在坚固的桌子下，海啸来临时要迅速往高处避难。
面对这样的地震与海啸威胁，我们该如何应对呢？首先，如果你计划前往日本旅游，一定要随时关注当地地震预警资讯，并熟悉避难路线。其次，住在沿海地区的朋友也要了解海啸来临时的应对措施，例如迅速往高处避难。最后，政府和相关单位也应该加强地震监测与防灾演练，确保在灾难来临时能够最大限度地减少损失。毕竟，地震与海啸虽然无法避免，但只要我们做好准备，就能将伤害降到最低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地震与海啸虽然可怕，但只要我们做好准备，就能将伤害降到最低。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，别忘了按赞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分享给你的朋友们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